二甲双胍的话，它是一种非常古老的一种药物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因为它从问世到现在的话已经50多年了，是所有降糖药物里头是使用时间最长的一个药物。那么它的话，现在的话，除了研究发现它有很好的降糖作用的话，基本上用于临床的话都是一线用药。那么还发现的话，它是具有抗肿瘤呀，然后的话防衰老的一些作用的。所以现在二甲双胍在整个指南里头地位是非常高的。那么它使用二甲双胍的患者的话，我觉得比较常见的副作用的话，就是一些胃肠道的一些反应。那么一般的胃肠道反应会在使用的早期就会出现，多半是有腹痛啊、腹泻啊，或者是觉得吃了以后的话，吃了药物以后的话，觉得纳差，就是吃东西的话胃口比较差等情况，一般停药以后就会马上消失。那么它长期使用的话，有一个问题，就会带来维生素 B12 的一个缺乏。维生素 B12 的话，它是一个神经维持神经正常功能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维生素，如果它的长期缺乏的话，可能会导致患者一个末梢神经的功能一些改变。那么它主要表现的主观症状的话，就是四肢末端的一个麻木、疼痛等情况。所以话，长期使用二甲双胍的患者的话，有必要去监测一下维生素 B12 的浓度。